你好，帅哥，你们是来自哪里？来自喷水的，今儿你们吃的啥子口味的？吃的酸菜的，酸菜的，味道怎么样？味道可以。你排场来，你们生意最好。嘿，感谢。那是为了哪个？你们以前是做啥子的嘛，哥哥？以前我们是做小面的，刚回来，从杭州刚回来。主要是回归家乡，你们三个小孩儿在屋头读书嘛，在哪里读在书嘛？屋头读书，大人年纪也大了。哦，是的，他们都是想到起照顾下自己的家人，然后孩子那些，然后在屋头做个生意。